好，欢迎到今天的健康世界报，好康来报报。那我们是给你健康又安心的主播，我是小安，我是星星。那我们上集节目呢，有讲到钙镁的重要性。那其实大家知道钙还可以分成血钙跟骨钙吗？血钙跟骨钙不是都一样吗？不一样，不一样。血钙跟骨钙呢，它们都非常的重要，缺一不可。那没关系，我们先来看一段报道。如果身体呢经常感觉到疲倦、心悸，还有脸色苍白，就要小心是缺铁性的贫血。而这不仅是代表呢身体缺铁的警讯，也要小心钙质在不知不觉当中悄悄跟着流失。女性生理期期间，因为经血大量流失，容易导致缺铁性贫血。这时体内的代偿性机制就会启动造血功能，但同时也会导致钙质流失。贫血以后，身体会启动一些这种代偿性的这个机制，又开始要造血，但造血的过程中间引发身体减少这个身体的这个血钙，让这个钙质都跑到好这其他地方去了，所以骨质的钙就不够了。所以造成骨质疏松。台北慈济医院研究发现，缺铁性贫血患者罹患骨质疏松的风险比平常人高了约八成。但如果是长期缺血、得接受铁剂治疗的严重贫血病人，骨质疏松的风险更是高出1.21倍。有名30多岁的女性，就因为长期注射铁剂，让骨头密度有如60-70岁的老人家。比较严重的贫血，常常都会需要到注射铁剂。那我们的研究发现说，这些注射铁剂的人反而它骨密度的风险还更提高了一些。好，那我们推测这个原因，好，第一个就是因为它纯粹是注射铁质，它并没有做其他方面的补充。那我们注射这些铁剂到血管里，相对来讲呢，虽然铁剂是这个铁质是已经补充了，但是其他的矿物质像钙质这些就没有得到适度的补充。因为贫血患者的血钙也容易流失，注射铁剂后反而稀释血钙，成了骨质疏松风险提高原因。加上贫血族群可能营养不足，连带影响钙质吸收或维他命 D 制造，与骨质疏松间间接相关。世界医学新知大典提醒您，如果是贫血患者的话，平常可以多多补充像是葡萄以及红肉这一类的高铁食品，甚至呢也可以多多晒太阳，获得维他命 D， 帮助钙质吸收。那营养师呢有表示，人体呢有高达99%的钙质呢遍布在骨骼以及牙齿等部位，使其构造呢坚固难摧，以确保正常的生理机能运作。因此骨骼牙齿又有钙的储存库之称，剩下不到1%的钙质呢则遍布在人体所有组织的细胞与血液中，形成所谓的血钙，来协助人体生理功能的调节，包括血管扩张收缩、肌肉正常收缩、荷尔蒙及酵素的分泌、神经传导物质的传导以及正常的凝血作用等，都需要血钙的平衡才能正常运作。一旦血钙缺乏，不仅会导致神经与肌肉细胞的兴奋度会增加，造成抽筋、心律不整，甚至影响皮肤、毛发与指甲的完整性。若未加以重视，长期下来更可能增加骨骼变形或骨折，以及罹患高血压、大肠癌的风险不可不慎。嗨，大家好，下段节目告诉大家究竟稳定我们的血钙浓度的关键在哪里了。那日常要补充什么才可以对我们身体的血钙是好的呢？下段节目要准时收看哦。如果你有想要询问我们任何关于健康的问题，欢迎扫描 QR Code 或者是在影片下方告知我们哦。